昨有3个民众去屏东的三地门海神宫耍水，刷龙不幸渡水死亡。这个海神宫5年来已经有6个人拄死啊。这个是控制3年，因为土地管理超未好势，已经暂停开放。不过，也是有真侪游客会走来聊客。公所即阵讲会积极讨论这管理的问题。3个人去海神宫耍水，煞甲厝内的人永远分别。检方12透早小验厘清渡水的原因。应该要知道那个地方不可以游泳。进前都有去过耍一两道，好像有。屏东山地门乡的海神宫水域在下晡传出渡水的事故，3个来自高雄的游客小组去当地耍水，后民众看到疑似做伙渡水，消防人员接到通报，赶到现场搜救，但3个人送医了，拢宣告不治。装备要齐全才可以进去，对，安全。红色阁示牌提醒民众水深危险，禁止耍水。海神宫因为水位关系落差大，5年发生6个人渡水死亡的意外，而且海神宫嘛早伫2023年，就因为地主甲管理单位的协调问题，暂停开放到即阵，煞又原有未少游客前往。因为我们现在的发展协会、社区发展协会是，就是没有这个意愿来做了啊，因为也蛮多纠纷，因为毕竟很多地主有各自的想法。所以现在我们公所愿意做这个平台。乡公所进前就准备伫12讨论当地本社甲管理问题，想袂到煞伫前一天发生事故，表示会加速重新管理海神宫。公司新闻陈环武、面交馆屏东报道。